长沙过贾谊宅，刘长卿。三年折换此七池，万古为留楚客悲。秋草独寻人去后，寒林空见日斜时。汉文有道恩犹薄，湘水无情钓起枝。寂寂江山摇落处，怜君何事到天涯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贾谊被贬在此地居住三年，可悲的遭遇令人伤情。我在秋草中寻觅着你的足迹，寒林里空见夕阳缓缓倾斜。汉文帝为何独对你恩疏情薄，湘江水无意平调，有谁知情。寂寞冷落深山里，落叶纷纷，可怜你不知因何被贬到此地。再读一遍，长沙过贾谊宅，三年折换此七池，万古为留楚客悲。秋草独寻人去后，寒林空见日斜时。汉文有道恩犹薄，湘水无情钓起枝。寂寂江山摇落处，怜君何事到天涯。